长腿姐姐与睡美人叶枫，自台赴港投身国语影坛的叶枫为颜值演技皆属顶配，能歌善舞的天生明星，荧幕上下都是一派爽快爽朗，虽因敢爱引来负面议论，仍不改真情本色，当明星亦能做自己。叶枫本名王九龄，外貌出众的她17岁即获电影公司发掘，未及离台赴港谋发展，几经周折终加盟电懋为基本演员，随即觅得合适自己的时装轻喜剧及文艺戏路，就此幸运大开。除电影佳作无数，拥有慵懒低沉嗓音的叶枫也是好预兆、神秘女郎等经典歌曲的原唱者，为1950-1960年代的代表性影星。除目前表现受到瞩目，叶枫的私生活同样精彩非凡，连续两段与圈内人标准小生张扬与冷峻小生凌云的银色婚缘，因遭质疑过度浪漫而被观众抵制，也成为他淡出娱乐圈的导火线。叶枫晚年移居上海，偶应邀登台献唱，生活潇洒惬意。